是您退休前最后一个任务书了。对呀、啊，我会塑封的。然后我们手工制作的一幅画，我们三星电子的话就表示的是我们的三个敬畏，然后敬畏生命，敬畏归家，敬畏职责。乐城管委官粮常继平、王继良机长您好，这是您退休前最后一次执飞航班，安全飞行42载，27600小时，在此向您致以最崇高的敬意，感谢您对祖国空军和民航事业做出的贡献，祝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黄花机场，跟大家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感谢你们的指挥和帮助，祝福你们越来越好，祝福我们的民航事业越来越好，谢谢你们，再见，我到位了。乐城管委官粮，再见。再见。恭喜恭喜。恭喜恭喜。本次航班我们共同见证了王机长与官安全飞行的光荣历程，陪伴王机长圆满完成退休前的最后一班飞行任务。王机长，谢谢你陪伴了我这么多年，飞行安全有你的功劳，谢谢你，陪伴。再见了，老伙计。